永杰。这个时刻呢，现在是两出局一二垒，有跑者，三垒是空着的，要闪到三垒吗？哦吼，还是要配外脚蹲那么外面，真的很闪啊，一路闪啊，你要看不起小头就对了，看不起小头就对了。没有必要啊，其实这个时候要练胆量了，因为已经7-2啊，要不然他妈像三位置空出来的垒包比较没有意思啊，因为棒球比赛反正就是要对决了，要对决了。对对，你如果说现在是0-0的话，或是自己球队赢1分的话，可以考虑这个战术。以后还是会碰到。对啊，那两出局满垒，施志伟是这个半局第二次，他个人第二次上来打了。上一次打击就是敲出了一支安打，开启了这个半局蓝牛熊队的攻势。哇、哦！裁判还是判坏球，这边火你，这边火你，这边火你。可能讲就是可能偏低吧，不是，右手突然好久没举不起来，因为前面都是坏球，好久没举了，习惯性动作做不出来。石志伟这一个球打到的是在左外野方向，这个球杀很大，满贯炮，都杀很大，满贯炮。强烈合理的怀疑，他也有跑去跟瑶瑶握手。满贯炮哎，小头石志伟，小头石志伟，11-2了，哇，小头，今年球季他曾经打过一支令人惊艳的，打了朱卫民的3分炮，结果打了满贯炮啊，满垒成就了小头的满贯全垒打，哇，真的杀很大。杀很大啊！哇，真的合理怀疑他一定有跑去偷偷握手哦，硬要握手，还是有跑去借那个刘家豪的手气。哇，暴力熊里面也要掺了石志伟一咖了。哦，这个球练脚球打得真好，哦，出棒的速度真快。石志伟职棒生涯的5支全垒打而已耶。他打了6年了，这才5支。不要怀疑，不要怀疑。石志伟终于是开窍了，尤其是内角球，以前他内角球只会推了，现在内角球的拉打真的是做得很好。哦，不为共。哇，石志伟真的令人太惊讶了。而且是左外野，而且没有风了。这支全垒打完全是靠实力。这个半局大橘子啊，攻了8分了。哦，这个石志伟职棒生涯第一支全垒打是他这个新人球季打一个场内全垒打，然后呢第二年跟第三年呢全垒打是挂零的，完全没有打过全垒打。第四年级的时候打了2支，去年5年级的时候也是挂零，今年现在已经2支了，现在还打了19场比赛。哇，所以石志伟阿里山的怒吼大满贯呢。哇，这个直球内角直球完全被他逮到了，但他出棒的那个时间抓得多好，咱要你要用两个钱啊，我就两列来个来讲，我就两列来个来讲，我就两列来个来讲。哇，这个打得真好。六雄队一口气攻下了8分，包括了小头石志伟的大满贯4分打点的全垒打，现在是11-2，领先了有9分。